而兄弟象投手林恩宇在暌违4年后，今年首度回到固定先发轮值。虽然还在寻找投球的感觉，不过5号他在对上义大犀牛的比赛当中，完投8局只失掉2分，投球已经进步很多了。而他希望能够缴出更好的成绩单，借此找回自信。这球打成了一个三垒方向的反弹球，三垒手接到之后，先传2垒，再往1垒送。5号的象牛大战，小鸡林恩宇完投8局只失2分。相较于本季前5次出赛，局数和投球内容都进步许多，也让教练团更加安心。林恩宇受到伤势困扰，有4年的时间几乎是告别球场。今年林恩宇终于进入先发轮值，不过他还在摸索投球的感觉。以前能力跟现在能力好像的确。好像还是有点差距，对。那我现在也还在适应我现在的能力，能力没有像以前那么好的时候，我相信应该要多用一些头脑，还有捕手的引导来帮助球队这样子。重新站上投手球，林恩宇的球速和球威都和过去巅峰时期有一段差距，而且太多四坏球也让他很不满意。不过他认为现在最需要突破的还是心魔。说实在的，对自己还蛮没有信心，我也不晓得曹总哪里来的信心。当然选手还是会隐藏自己，不要让大家看到自己脆弱的一面啊，对。然后当然不行也要硬说可以这样子，对。所以我还是需要很多人来帮助我啊，对，就是在投球这个部分。林恩宇赛后都会仔细检讨，希望用球场上的成绩重新建立信心。今年最重要的是维持固定出赛，投出过去的水准，甚至比从前更好，让球迷看到本土强投东山再起。 UDN TV 甘邦杰、吴家佑、李爱纯新北市报道。